大家好，我是吕曼，在12月2号、3号、9号、10号，在平林茶叶博物馆旁，新北好茶，等你来喝茶哦。今天的排班名额全部选了吗？请进来啊，石碇、深坑、三峡、林口，五个茶产区，六个茶乡的路线，你看，为什么？你来才知道，我们的茶乡现在怎么去逐渐融入的有机生态这样环境，让你不是只有喝茶而已，体验。你们也可以去旁观，都是热闹的。